座椅可以向前滑动，变出卫生间。快来看看大爷大妈们都喜欢什么样的房车。侧面没有门，它是后进门的，铝合金的防蚊虫纱网，整车高度2.3米，通过性非常好。车内最高处1.78米，右手边超长厨房操作台面、洗菜池、电磁炉、燃气热水器，只要你的水箱有水，就可以不间断的提供热水。台面下还有一台沧浪牌的冰箱和双开门的储物空间。会客区可同时容纳3人就餐，桌板下方还有储物盒。座椅可以向前滑动，变出卫生间。隐藏式设计，里面可以洗澡，再放上一台便携式马桶。卷帘门的设计节省空间。座椅靠背放平，还可以拼成一张1.8米的大床，宽度也达到了1.4米，妥妥睡下2个人。全车12伏的电路系统，600瓦的太阳能，600安时的锂电池，还有120升的清水箱，还有一台小米1.5匹家用空调。从床上可以直接进入到驾驶室。大通 T70的底盘，2.0T 柴油发动机，6AT 的自动挡，它还带有分时四驱系统，最大马力160匹，峰值扭矩400牛米。外置厨房在副驾驶这一侧，有手动遮阳棚、户外抽拉灶台，大的储物空间，舱门可以当小桌板来使用。官方指导价格31.8万元，展会直降2万29.8万元，你就可以把它开回家了。喜欢别忘了关注雅文哦，带你看更多房车。